拿起麥克風，靦腆地喊出 AAOA， 總統賴清德化身最大咖獅迷，回到台南的亞太城棒主球場觀賽。請開球。盧廣仲做開球嘉賓，投出漂亮的好球。亞太國際棒球訓練中心是賴清德時任台南市長時啟動規劃，歷經多年建設與推動，成為目前全國最大戶外棒球場。在中職首戰這天，吸引了23500萬名球迷進場。整個是新的環境，新的開始，統一應該有更好的對統一跟我們獅迷有更好的幫助，更好的發展啊。覺得交通蠻方便的，而且路比較大條，然後附近停車場很多，對，所以比較方便一點。從全國各地來的球迷對於新球場普遍給出好評。台南市體育局指出，亞太主球場是符合國際標準的頂尖場館，不僅大幅提升球員競技環境，也為球迷提供優質的觀賽體驗。統一獅隊將安排48場主場賽事，預期將吸引大量觀賽人潮，帶動相關產業發展。統一球團在台南在地經營已經30幾年了。那我想花了那麼多資源投入在台南，那認真的把在地的連結做得非常的好，所以我相信未來的市政府如果跟台南統一獅球團可以有更密切的這種合作，我相信對台南市也好，對台灣棒球的推動也好，其實都是雙贏的。在現場滿滿大舉海的應援之下，統一獅以2分差拿下在亞太球場的首勝。儘管目前球隊仍以承租方式使用，選手們期待球團與政府能加速合作，讓 OT 案能夠順利成立，讓亞太成為真正屬於統一獅的在地主場。記者周懷談的報道。